欢迎收听 Give me a minute， 给我一分钟，我是西恩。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那种感觉，就是工作久了，出社会久了，就生活过久了，就好像每天都是在过日子这样，一天过去一天。一大早起来，然后你就开始准备上班那过了一天后，等到下班，不管是跟人聚餐、跟家人聚餐，或是回家刷刷手机一天就这样过去了。每天其实也不太确认自己到底在干嘛，内心可能有很多期待希望自己可以有加薪或是升职或 whatever， 可是知道自己的目标在那里，可是却提不起劲嘛。那过了几年后发现惨了，好像就慢慢觉得自己好像是虚度光阴一样，你知道，就好几年过去了都好像就是原地踏步。那自己也没做什么东西，就这样一天过去了一天。年轻的时候感觉时间过得很慢，那是因为当你20来岁的时候，一年可能对你来讲算是蛮大的一部分的。到了4字头之后一年对你来讲越来越小。我一直在想，这难怪到了一定的年纪，对每一件事看得都比较豁然。很多人觉得会说，在学校的时候大家混在一起超欢乐的，每天就这样一天过去一天，然后大家就这种天天都在一起所以那种感觉真的很棒很快乐。可是到出社会后，人生一整个改变。因此我每次碰到小朋友都跟他讲你要好好的享受你的校园生活，等到出社会后就是真实的人生了。你今天考试考不好了不起，被老师念2下，被爸爸妈妈念2下，下一次再考好就好啦。可是当你出来工作的时候，你把一个客户搞砸了，你把一个项目搞砸了，那就不是念2下就可以继续了。正确来讲应该是，就当人出社会的时候，就真的是真实版的打电动。如果有打过电动的人都知道嘛，它好玩的地方就是你一关过去一关，你就是每个关卡都要破关嘛。那当然了，偶尔你可以越级打怪，但是绝大部分都是慢慢的练上去的。那我觉得人生呢，其实好好的去思考，其实也差不多。每天会碰到很多的关卡，每当你破关后，你会觉得原来也没有想象的那么难。可是在破关前呢，你总是要稍微去卡关一下，去练习一下卡关一下嘛。你会觉得你可能要死几次。那如果你把人生当成真实版的电动，那就知道原来所有的关卡都是可以被破解的。或许你会说，我资源不够，所以破关速度慢。It's okay， 我资质比较差，所以要靠人，要问人破关技巧在哪里，也是 OK。重点是你还是自己要去打永远要记得这一点，靠人不如靠己，做任何事情都要记得。那上个礼拜呢，刚好碰到一起打球，他们这50来岁的人跟我提到说西恩，你不要以为时间过得很慢你一转眼就要奔5了。有什么项目呢？你想要做，最好赶快去做；有什么投资你想要去进行，就赶快去进行。等到你5字头后，你想做还不一定做得到。这跟有时候出去玩，觉得要花很多时间跟金钱，不管是准备计划或是怎么样，你就会想不知道要花这么多的时间跟金钱到底值不值得？你感觉一切就是回忆而已嘛。可是等到你走了一大圈回来的时候会庆幸好险自己有去。如果没有去的话，感觉下一次有机会去不知是哪时候。特别是看到很多50跟60岁的人慢慢开始人走了嘛，这时候才会发现身体其实就跟机器一样，20到30的时候拼命操自己的身体，以为可以撑很久。可是等到这台机器过了20年后、30年后，发现原来过度使用有一天还是要还的。那过去几年很多人看到就看到我觉得我怎么突然瘦下来，狂瘦下来。正确来讲其实我瘦了将近30公斤，而且已经保持迈入第3年了。不是说我特别的厉害，是因为我看到未来，就是瘦身就跟我聊投资一样，如果你用你过去的生活方法，你觉得你过去的生活方法是可以 work 的，你就不会变胖嘛。那肯定是过去的生活模式有问题，所以才会变胖。那要让自己瘦下来，只有改变自己的生活习惯。那投资也是一样的如果你投资几年后发现自己的报酬率不理想，或是根本没有赚到任何钱，你自己也要思考一下，过去的方法肯定不能再继续用下去了。我也曾经是那个固执不懂变通的人，后来听到这句话，今天在这里跟大家分享，那就是好的方法就是要学
我慢慢的啊，就是我听了这一句话，我好好的坐在那里思考之后啊，我慢慢开始发现，就是人生，如果你照这个去做，好的就是要学，好的方法就是要学，你就会觉得，好像开始开外挂了。那种自以为是、闭门造车，其实没有太大的用处。最好的方法就是吸收他人的强项，然后改变一下，变成自己的模式、自己的方法。重点是，有时候你单单抄袭别人没有用，很多人跟我说啊，我就跟单仔或什么，你一定要可以融会贯通才行。所以今天一开始呢，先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几个我突然领悟，就是或者我领悟一阵子的想法，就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今天的主题呢，还是延续着 AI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人工智能。那更进一步的是，人工智能这个工具啊，大家都在讲嘛，但是它到底能不能在投资上帮助到我们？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主题。就是说，我们一直说啊，人工智能可以协助我们回答问题，但到底它可不可以在投资这块领域上帮助到我们？那更进一步去说呢，与其在投资上帮助到我们，应该说可否解决在我们投资上的问题？那为了今天这一集呢，我也用了 ChatGPT 来问问看，到底对我们自身的财务目标啊，它可不可以帮助到我们？那如果有使用过 ChatGPT 的人一定知道啊，你是要先去问他问题，他才会回答。你该怎么做？那因此呢，ChatGPT 现在有功能叫做 Investing AI。那我也在这个功能下呢，一开始先打进一个很简单的目标问题，那就是如何10年存1000万，就是这个目标。那很厉害的是 ChatGPT 马上就回答了一整串。那我也觉得，某方面它其实是可以帮助我在如何在投资上达成的。那但是我很喜欢的就是他一开始有打针，他第一段就写到10年内要存到1000万是一个非常积极的目标，你需要好好的思考自己的资产配置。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蛮有意思，他一开始第一段没有讲到任何方法，就先跟你讲这是一个非常积极的目标，就跟正常的财务顾问或理财专员一样，他一开始就要先确认你的目标是什么。所以第一个阶段就是你给他的这个所谓的 timer 时间就是10年，那你的目标就是要希望存到1000万，所以这第一步骤就是先确认好你的时间跟你的目标。第二步骤，接下来就是他从你的时间跟你的目标来算出你所需要的报酬率，你一开始的本金啊，你每个月再投资的金额。所以他就是给了一个样本，就是说如果你现在本金是50万元，每个月又可以再投资1万元，你所需要的报酬率是多少？我觉得这也是蛮重要的。所以很多时候当我们有目标的时候啊，你要先有目标，然后去想你要怎么达到这个目标。那他在这里也是说啦，就是你要去算出你需要多少的报酬率才能达到这个目标。第三点呢，就是他提供了一些资产配置的方法。那就是他提到，就是一个是股票，第二不动产，第三债券，第四就是其他的资产。就这几类资产他觉得是可以配置的。第四就是投资的策略。那他也提到，就是他有说到第一种他有提到就是杠杆 leveraging， 不管是股票的杠杆呢，或是不动产的杠杆。那第二呢是使用选择权或是期货，就是 option 或 future 这样子的产品。第三种呢是各种主动投资的方式，就说这有各式各样的不同投资策略可以去利用的。第五点，他说你要达到你的目标，你一定要不断的学习，不断的去确认你的资产配置。我觉得这也蛮有意思，就是说不管怎样，这10年是一个很长的时间，所以你一定要不断的学习去了解，还要不断的去确认你自己的资产配置是否正确。第六呢是风险管理 diversification， 就是风险管理，就是说你要
分散风险 diversification， 停损，记得要停损。第三是要定期检查，你要定期检查你的资产配置，所以在风险管理上，他觉得你需要做到这几点。第七呢，他也提到是专业建议，找一个专业建议 professional help， 那也提供了一个资产配置的样本给所有的人使用。就是第一个刚才所有的股票，就是他觉得 40% 放在美国股市，特别是 S&P 500的 ETF， 像 VOO，20% 放在国际的股市，就是非美股市来做分散。那 15% 放在不动产的 REITs， 那一个第 10% 放在债券里面， 10% 放在债券里面，那 5% 放在原物料跟黄金这上面。那我也觉得蛮有意思的，可能是因为就是指数型投资现在是一个蛮热门的，所以我蛮惊讶的，他一开始给的样本的资产配置就是类指数型的投资，不管是所谓的 S&P 500 指数也好啊，国际股市的指数也好啊，不动产的 REITs 啊，债券或原物料跟黄金，它都是提供了一个使用 ETF， 就是过去我谈论到用 ETF 去做配置去达成你的目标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呢是我觉得使用 ChatGPT 这个 Investing AI 这个功能呢蛮有意思的地方。那我觉得其实呢你说它是给你了一个很好的基础，但某方面你还是自己要去做你所谓的配置，特别是在于它其实教导了你，如果你要先你要先确认你的目标好之后，剩下来啊就是你要怎么去达成你的目标。那我觉得其实它这一方面我觉得是给的一个蛮完善的，给你一个蛮完善的想法，你该怎样去做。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很多时候你对于投资方面有困惑的话，其实也是可以去上 ChatGPT 这个 Investing AI 去稍微的去跟它互动一下，我觉得也是一个蛮不错的方式。那因为我们相信很多人都听过，以前我也提过了，就是机器人投资，就说它是用 algorithm 去帮你投资，帮你去平衡，但其实很多时候你也可以自行的去使用这种 AI 去更好的去配置好自己该怎样去达成自己的目标。所以我觉得在今天呢，在我使用了 ChatGPT 之后，我觉得未来在大家学习了更多被训练更多的投资相关知识之后啊，未来我肯定它一定会变成一个很好的，不管是理财的专员也好，或是理财的帮助也好，或投资的帮助也好，我相信未来 AI 肯定是在这个投资领域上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份子。那希望呢大家也可以花这个时间上这个 ChatGPT 的网站或是Investing AI 这个功能呢，去好好的玩一下，然后你稍微了解这是否可以帮助到你。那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，这里是 Give me a minute， 给我1分钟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